命参加《乘风破浪》后，初舞台重新演唱了《爱你》，让他人气再度翻涨，收获一大票粉丝。15号他在微博发起挑战，这次选了睫毛弯弯要跟粉丝对唱，而他发文没多久就立刻登上热搜，许多网友都抢着要跟偶像合唱，看大家这么热烈，小明赶快也来跟风一下。心蹦蹦跳跳，灵魂快要出窍，这感觉真好迷。陪着我微笑，温度越来越高，怎么办才好？眼神都毛毛，小鹿在乱跳，留下了心扉。心情荡秋千，像空小兵，不啦不啦不啦。睫毛弯弯，眼睛眨眨，心动的世界变得好好玩。爱玩大风吹吹什么？可以牵着情歌。我太难了。唱完瞬间懂了粉丝为什么在底下留言哭成一片，有网友说太甜了，你唱吧我唱不出来这么甜，还是你唱吧我办不到之类的，想要跟女神合唱不容易，先回去好好练一下再来了，哭哭。